为什么风暴战斧的手柄上不能长出小格鲁特？众所周知，成年格鲁特在银护一中为了保护队友而牺牲，他也是漫威宇宙中第一个牺牲的超级英雄。爆炸过后，火箭浣熊捡起了一根格鲁特的残肢，经过精心培养，残肢长成了小格鲁特。而在复联3中，由于雷神的新武器还没有手柄，于是格鲁特自断一条手臂充当战斧的手柄。但到了雷神4中，暴风战斧手柄上的根都能直接当扫把了，也没有小格鲁特的出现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同样是残肢，凭啥战斧上的就不能长出新生命呢？我认为有以下几个原因。原因一，格鲁特只有特定部位的断肢才有新生能力。火箭与格鲁特一起闯荡多年，彼此互为依靠，并且都十分了解对方，所以火箭才能从满地的树枝中捡起正确的部位，从而培育出新的格鲁特。而暴风战斧上的手臂可能并没有新生能力，因此也就无法长出小格鲁特。如果你在电影中仔细观察，就能发现，当格鲁特在遭受攻击的时候，会掉落很多树枝，但这些树枝都没能长出小格鲁特，要不然宇宙到处都是他的后代。从这也能说明格鲁特的繁殖条件非常艰难，并不是所有的断肢都能繁衍。原因二，暴风战斧上的神力改变了断肢。暴风战斧是雷神的武器，其中蕴含了无限的神力，包括修复索尔的躯体和释放强力的闪电等，所以格鲁特手臂原本的基础属性可能早已被战斧改变，这也导致无法长出新的格鲁特。原因三，设定上只能有一个格鲁特。银河护卫队的导演在回答粉丝提问时就说过，银护一中的老格鲁特其实已经彻底死亡，后面长出来的小格鲁特算是他的儿子。电影中我们也能感受到，两个格鲁特性格完全不一样，小格鲁特更加活泼可爱，而且还有着青少年成长时期的叛逆。滚导还说过，复联3中小格鲁特化为飞灰前说的那句 I'm Groot， 翻译过来就是父亲。但是雷神4中原先的格鲁特并没有死亡，由于只能存在一个格鲁特灵魂，所以手柄上的手臂才无法长出新的格鲁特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视频的所有内容，如果你也有其他看法，欢迎在评论区纠正和补充。